你好，Zeo，大家好。今天呢，我们讲第三节课啊。上节课我们讲了这个趣味，趣味是什么意思呢？是爱好的意思。今天我们学这个날씨와계절，날씨，날씨是天气的意思，계절，계절是这个季节的意思啊。今天我们要学这个天气和季节方面的一些绘画。我们来看一下单词吧啊。第一个季节怎么说呢？계절，계절。계절啊，季节，它是一个汉字词。这个계是季的意思，절是节的，是这个节的意思，所以叫계절，계절啊。第二个呢啊，是这个春天，春天的春呢是，它是一个这个纯粹的韩国语了，跟汉字词没关系的啊。这个怎么发音呢？봄，봄，봄，春天的春，봄，夏天呢？여름，여름，여름。여름是夏天啊，秋天呢，가을，가을，가을，这个冬天呢是겨울，겨울，겨울，所以呢，这个春夏秋冬呢，全部都是用这个韩国土生土长的这个本土的语言来表示出来的。怎么说呢？我们再看一下，봄，여름，가을，겨울，봄，여름。卡尔条纹，这是四个季节啊，擦盖子四个季节，对吧？我们看一下这个天气怎么说呢？날씨，날씨，날씨啊。比如说天气很好，怎么说呢？날씨가좋아요，오늘날씨가좋아요，怎么说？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暖和，暖和怎么说呢？따뜻하다，我们要注意了，따뜻하다啊，这个씨요。我刚才说了，它的代表音呢是这个디哥啊，所以呢，这个디哥再加上这个 here 的时候呢，会发生一个这个有气音的变化，叫什么呢？变成什么呢？变成了 here， 变成这样子，所以叫다뜻하다，다뜻하다，对吧？我们看一下这个热啊，热怎么说呢？덥다，덥다，덥다，热，然后呢，凉快呢？시원하다，시원하다啊，这个。你恩要和这个哈这个结合起来，叫西窝纳达，西窝纳达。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冷怎么说呢？粗达，粗达，粗达啊，跟这个热是相反的，热呢是特达，特达，粗达，对吧？我们看一下刮风，风呢是怎么说？风也是一个韩国啊，这个固有词是